本节目由轻奢护肤品牌嘉兰面膜独家冠名播出。今夜第二季《我是演说家》全国六强争霸赛震撼开启，第十季三月，聆听时间人生百态，参与岁月五彩画卷。截至上周，第二季《我是演说家》全国十二强已荣耀产生，张卫健一夫当关，率五位战将霸气领航。Come on， 放马过来吧！乐嘉智勇双全，携三位选手紧随其后。我会手下留情，但是我不清楚我的兄弟们会不会手下留情。华少热血冲锋，领两位队员昂扬晋级。我们力图发现我们生活中有趣的事情跟大家分享。后起之追，凭借上期主场作战，打破三战全败的局面，以两位爱将的成绩与华少并驾齐驱。我特别感激这个舞台，让我认识了很多的人，能够听到很多的故事。三阶段为分组晋级赛，赛制再度升级，全新规则上演残酷对决。四位导师要对你们手中已有的选手进行排兵布阵，战胜对手直接晋级决赛。每一位的阵容当中都会有一位种子选手，非种子选手呢要背面朝上扣在我们的分阵图上。我自己跟自己玩呢、哇，还有这样的玩法。大家都做决定，自己对自己，你不要破坏规定。今夜全国六强席位，谁能一鼓作气百战百胜？ I am speaker。大家好，欢迎收看北京卫视《我是演说家》第二季。今晚六强争霸赛马上开始，十二位学员六个席位，谁将晋级？让我们共同拭目以待。说话有温度，补水有深度。本节目是由轻奢护肤品牌嘉兰面膜独家冠名播出。嘉兰面膜，宠爱自己的美。本节目的指定用水是由水中贵族百岁山独家提供的。本节目是由滋润一碗国人大宝赞助播出。大宝 SOD 蜜，不凡由你发现。本节目的主持人服装是由格力斯品牌独家提供的。轻奢护肤品牌嘉兰面膜要提示您，在观看节目的同时，您可以拿出手机，根据屏幕左下方的提示，打开微信摇一摇，参与互动赢大奖、抢红包的活动。那同时也欢迎您登录 BTV。我是演说家的官方微博，为您喜欢的选手投票，帮助他成为微博人气王。你们有脸非凭颜值，颜值案是我是演说家的唯一指定报名通道。从这一期开始，我是演说家正式开通了线上复活通道，你可以通过颜值 APP 来投票你喜欢的选手，帮助他能够有机会站在总决赛的舞台上。我是演说家，让我们一起见证语言的力量。欢迎四位导师，欢迎华少导师，欢迎鲁豫导师，欢迎张卫健导师，欢迎乐嘉导师。四位导师，全国六强争霸赛今晚正式开始。大赛之前，四位的心态怎么样？准备工作做的情况如何？我准备的非常的不充分，所以呢，其实六强对我来讲啊，在这个阶段很轻松，因为我们刚刚完成的那个分组嘛，对，承蒙各位老师的抬爱跟承让，我是自己的两个队员在一组里，哦，所以六强对我来讲是自我修炼的，这跟我们抬爱没关系，你自己选的。我谦虚一下，哎呀，我就给你们个台阶下来，你还非得把那台阶撤走，哎，但华少这招对我的心理冲击特别大。然后他自己跟自己比的话，他确保一个人肯定能够出现。对。然后我现在就有点在纠结，我想我的选择万一错了，我两个都没出现怎么办？就是宁可死在敌人的脚下，也不能自相残杀。你看人家华少多会讲话，明明是自相残杀，一定要说成自我修炼，这就是语言的艺术。我今天又学到东西了。其实啊，这不是语言的艺术。这是心态的问题，你怎么看这个世界，你就怎么讲述你看到的世界。其实这还真不是自我残杀，是确保一个人能出现，这还真的挺高战术的方式。所以你看今天有五位学员晋级的卫健导师吧，什么都不说。对呀、啊，气定神闲。一向来讲高手都是不讲话的嘛。对，我们都这么觉得呀。
其实我今天还是带着强大的心理压力对着三位老师的。你少来，你五个人你还有心理压力，那我们还活不活？他俩加一块都没你多。但是呢，是这样，他一个人可能会面临5次淘汰，我们只能面临2次淘汰。现在这火药味已经慢慢的上升了。那么在正式开比之前，我要先说一下我们这一轮比赛的规则。这一轮我们有12位队员将被分成2-2一组来进行 PK。 那么分数高的一组当然是晋级，分数低的一位将会被淘汰，而他们的分数将会由我们全场的300位观众，你们手中的每一票来决定。那么在今天的比赛之前，四位导师已经率先进行了战队的抽签，所以今晚第一轮的对战顺序已经产生，对战顺序是蜜饯队的温文对战蜜饯队的党浩宇。那接下来全国6强争霸赛马上开始，首先登场的是蜜饯队的温文。中国好还是外国好，我真的没有一个标准答案，我只希望可以鼓励大家去看去感受。你应该可以是一个八将之才，选择我吧。我和我所有姐妹们的梦中情人张卫健老师，拜托了。礼仪方面呢，除了你的身体语言之外呢，就是你的谈吐。我透过很多年的模特形象礼仪培训，会过于的有这个礼仪范儿包起来，太过抑扬顿挫，有点像朗诵。他给我的建议当中，让我最印象深刻的是妆写并重，希望可以把自己的优势更好的发挥。我会努力的，看我的吧。特别希望你能证明美女定论是不存在的，记住漂亮的女生也是有大脑的。是的，那我们就一起来期待一下温文的演讲，好吧？加油。你好。你好温文，你今天想讲些什么呢？谈一条广告，来跟大家要一个这个广告的预算，关于钱的。你来向观众讨钱。对。文文，你说，我们听。大家好，我是 Wendy 温文。今天我想请大家来批准一条广告预算，钱不需要很多，1000亿美金就够了。你想说？1000亿美金做一条广告，疯了吧？不急，先来听听看我的广告创意。身着华丽、浑身名牌的中国旅行团浩浩荡荡地抵达法国，接机口已经站好了一排身高180的纯种法国小鲜肉。出了机场，一排加长版的劳斯莱斯已经恭候多时了。坐稳了，出发，直奔酒店。住酒店咱们必须5星级，看景点中国人专用通道啊，要吃饭让米其林3星的那些大厨们给咱们包饺子、包馄饨、下面条。通过这个广告让他们看到了咱们有钱，咱们硬气。是的，没错，有关数据表明，早在2012年中国就已经成为了国际旅游第一输出国，更是在人数上把排名第二的美国和德国甩出去了好几条街，一共有8000多万中国人出境旅游。为了更好地研究中国人的消费习惯，甚至出现了中国境外旅游消费行为研究所这种机构。他们的研究课题啊，只有一个，那就是怎么让中国人舒服地花钱。听到这儿，我爸就问了，咦，这是赚了咱多少钱呢？都把咱当成课题研究了。如果你有跟我爸同样的疑问，请听好了，在2012年，咱们8000多万同胞们在境外一共消费了1000亿美金，成功的上演了我的广告，成功的告诉了世界老子有钱。为了迎合中国游客喜欢买洋货，中东的一家航空公司只要从中国飞，行李可以多带2件，
在米兰的一家地标性奢侈品店里，有位穿着体面的中国太太抽着烟走进去说 I buy 20 bags, I smoke, 我要买20个包我抽烟。销售人员不但没有阻止，还派专人举着烟灰缸跟在这位太太后面。这些都是我亲眼看到的，但是这些老外们也亲眼看到了。所以当外国人跑来问我说你们中国人都这样吗，我会大声地回答当然不是，这只是一小部分人。就像大街上看到老人跌倒了不去扶，把货车甩掉的土豆哄抢一空，把红绿灯当成装饰品的，都只是一小部分人。这些人根本不能代表着有5000年文化文明的中国。所以我的广告剧本只恳求我的同胞们记住一件事儿：踏出了国门，作为宣传中国这个广告大片中的一员，演好演坏，别人只会记得一个名字，一个响当当，一个掷地有声的名字，中国人。我们每个人在花钱的同时，都是宣传中国这个广告的载体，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宣传大使。我们不光光要拿钱砸他们的口袋，我们更要砸的是他们的脑袋。我们要把中国是个礼仪之邦，要把我们上下5000年的文化精髓狠狠地砸进他们的脑袋里。所以我的同胞们，这1000亿美金的广告大家批吗？谢谢。我现在要来告诉你今天做的好的地方，让我非常惊讶的地方。这个演讲是有一个悬念的，这个前面的1000亿美金的这个悬念，我能感受到观众里面是当时被你吊进去了，这个胃口吊的是对的，吊的很好。第二件事情，基本上对我来讲，喊口号式的演讲我是非常反感的，也很难来打动我的。但是在你讲中国人的时候，我的汗毛又竖起来。我也是有点热血沸腾、毛孔喷张那种感觉，我觉得讲的真的很不错。我就想跟您分享一件事情，就是当我们义正言辞地站在某一个高地，给别人提意见，目的是为了帮助大家，或者说目的是为了提醒大家的时候，也许多一点点变化会更好。谢谢华少老师。问问。有一些话我们从来没有跟他说过，也不瞒大家说，我们在微信上面开会聊了很多，研究他的稿子的不足之处、好的地方，很多时候聊完之后就已经12点多了，然后我就去睡觉，第二天起来我就看到他已经修改好的稿子发到我的邮箱，我再看看发出时间，半夜4点半，这种情况不下10几20次都是这样子。到最后一刻，我突然想起莎士比亚说的，他说我宁愿重用一只勤劳的小蜜蜂，我都不会重用一个巨人。所以光凭着这一点，他对这个舞台的努力，对这个舞台的认真，我觉得他是值得大家给他机会的。我讲完了，谢谢 DQ 哥没有放弃我，谢谢。来，我们有请导浩宇。妈妈，你是母亲、知己、朋友的完美结合，我爱你，千万别嫌自由来得太晚，只要你还敢去爱。恭喜导浩宇晋级全国12强。最强的那把刀就是演戏，可是我今天用演戏来服务我的演讲，无可厚非。帮我在题材的选择上、逻辑还有口语的话上给我一些指导。如果要你绑手绑脚，都不是你了，不是党号，把它演好讲好，就这么定，好不好？来，加油。你从来没有让我感觉过你会紧张，每一次上来都是那么的
从容，对吧？我还是一如既往的感觉在这个舞台上非常的新鲜，所以它导致我非常的放松，因为每天来的观众都是不一样的。来，准备好了，打浩宇，你说我们听。作为一个演员，我不红还挑戏；作为一个男人，我单身还特别强调女权至上。生活中朋友们为我操碎了心，从来没有跟他们分享过我的快乐秘籍，但是今天我想第一次在所有的观众面前去分享它，它就是我会撒娇。都说撒娇是女人的专利，而男人呢就只能耍横，男人就只能用他们的雄性力量去达到自己的目标。可是在我看来，一个真正的男人，他一定是特别会撒娇的。那么什么是男人撒娇呢？男人撒娇就是假装示弱，用呆萌去解决问题。有一天晚上，我要去参加一个特别重要的饭局，我始终打车打不到，可是时间马上就要到了，这可怎么办？这时候我看见路边停着一个顺丰快递的三轮车，上边坐着一个90后，我直接就走了过去，我就敬了一个大队礼，我说叔叔你好。那哥们儿直接就呆萌了，然后他就看着我非常诡异的眼神跟我说，大哥你什么意思？你有话直说。我说叔叔，您送货吗？他说我送货。什么货呀？我说我就是货，我特别着急去一个重要的饭局，还差20多分钟，如果我赶不到的话后果很严重。我说你能不能把我给递过去，我给你出租车的钱。这哥们儿听完我说，直接非常害羞的说的、啊、大哥，看着面相你已经比我大20几岁吧，你还叫我叔叔，你别扯这些，你就想去哪儿你告诉我就行了。就这么着，分分钟这哥们儿就把我送到了饭店，我一点都没耽误，下了车直接拿钱要给他，可是他拒绝了。他说，大哥，说实话，当时您一口一个您的叫得我挺爽的，谢谢你。我当时愣在那儿看着远去的他，我突然间感受，我这么一个大叔在一个小鲜肉的面前撒了娇，他还说谢谢我。这一刻的这种撒娇很简单，就是你蹲下来给一个普通的劳动者一个他足够应该配得上的尊重，让他能够相信他是这个城市里面的强者，他有足够的温暖能够给予其他人。还有一种撒娇的方式就更加高级，这种撒娇的方式呢就叫做女人。有一年我去丽江看我的纳西族朋友老何，我们俩酒足饭饱以后，他跟旁边桌的人发生了冲突，对方纠集了很多人，拿起板刀还有菜刀就想要砍他。我一看，嚯，这事儿闹得不得了，这要出人命啊！下意识的反应，我要往上顶，我要 hold 得住现场。我说干嘛呀？干嘛呀？啊，就这么点小事儿。我说你们要真是出了人命，明天酒醒了肯定后悔。当我拿我的荷尔蒙继续想往上顶的时候，我突然间意识到，不对呀。我往上顶，这帮人非得把老何给灭了不可。这时候我只能是一个上海滩的交际花，我游缩在这些所有的大哥中间，为了让他们停止剑拔弩张，我就只能施出我最美艳的色彩浮化他们，我就给他们扑通一下，我就跪下。所有的人当时都震惊了，我一看，我赶紧顺势而爬，我拉住那个老大的手，我摇着他的胳膊，我说大哥大哥，刀是用来削面的，不是用来削人的，大哥给我一面子行吗？我请大家喝酒，我请大家，我请大家。我连说三遍我请大家，所有的人都乐了。就在我以为终于因为我的能力平息了这场战斗的时候，老何站了起来，老何大着舌头说，不行，你过来你干死我。我赶紧跑过去捂住老何的嘴，我说你千万别说了亲爱的，乖，回家好不好？老何还要往前冲，我紧急之下抱住他的头，上去就给他来了一个大大的湿吻。那一刹那我永生难忘，他擦了擦口水，步履蹒跚的静静地走回了家。
我看着他远去的背影，长长的叹了一口气，唉，真是一稳定江山啊。不管是男人还是女人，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撒娇都是一种爱的本质体现。在弱者的面前撒娇，往往我们能够给他们尊重，而在比你高的人的眼中，你去撒娇的话，就会带给他们一种柔软，让他们能够更加贴近本真的快乐和幸福。小的时候我跟我的老师撒娇，当我成了老师以后，我跟我的学生撒娇，我跟我的老板撒娇，跟我爱的人撒娇。撒娇其实并不是男人的软弱，而更能体现男人的力量。最后我想说，很多时候我们没有必要直来直去，或者是猛冲猛打，偶尔的撒一点娇会是一个善巧的法门，偶尔的撒一点娇也会是一个特别好的转化器。女人撒娇了，男人就投降了，男人撒娇了，世界未必会投降，但是生活一定会变成你最温暖的朋友，给予你持续的快乐，而这种快乐就是一个会撒娇的男人所能赢得的最好的命运。如果说老党之前的两场还让我多少看到一些舞台剧的色彩，但是在今天我觉得更加自如、从容、淡定，充满着说服力和魅力，魅力很强。这个是我一直特别纠结的一个问题。我偶尔听到也会看到一些其他的选手在这个舞台上加一些所谓的小细节呀，或者什么东西，都会起到很好的效果。但可能因为我的身份是演员，所以好多时候让我陷入一种犹豫，有一种束缚，我究竟是应该那样呢，还是应该这样呢？我真的感觉我应该直面这个舞台。对，因为我的发心在这个舞台上跟所有人不一样，我的这些东西只是要观众笑，他们的笑声，他们今天坐在这里就跟那些在话剧场里边买票的观众一样，我需要对得起他们，然后我要足够的尊重导师，只有这两件事情。所以我们今天说，或者你可以让我们看到一点点非类似于演讲的状态。那我们在表演的时候是躲在角色的后面，所以在两者部分的时候，那个时候会让我们看到，哎，好像他刚刚讲的时候不是党浩宇，哎，这个时候是，他会让我们产生一个这样的一种认识错觉。这种错觉的时候会让我们对你的相信产生一点点跳戏，甚至不是怀疑，只是跳戏。是，但是到今天会，但是这一场的时候，我觉得他更是你，就从头到尾都是你。我跟华少的观点是一样的，就是你在舞台呈现上面来讲和演讲上来讲，显然训练有素，游刃有余，能够让观众随时拉入到情境，代入感极强。大多数的演员当他们在讲大段台词的时候，他不是在塑造一个主题，而演讲最重要的核心在这一段话里面，我要传递明确的主题。第二个，演员在演讲的时候到底要不要表演，这个里面特别微妙，我没有一个量化的标准，要不要，要60%、40%，没有，只有一点，观众当他在听你的时候，如果你的表演是为你的主题服务的，就是可以接纳的。如果你讲完了以后，大家就是觉得你的表演很好，你为了演而演，就是糟糕的。你只要掌握这两点，啥东西都不怕。但是整个的流程呈现上面来讲，讲得非常精彩。我觉得这是一篇特别特别好的讲演，很好。我对于好的讲演的标准，就是你过程当中你用任何的手段，不管你用什么，是唱是跳是演朗诵，不管什么都没关系，让我觉得舒服享受我欣赏的，我觉得就好。讲完之后你要我对你讲的我赞同，或者我学到了，我听到一些我没有听到过的，这些你都具备，千万不要怕，因为我是专业演员，我用我表演技巧好像胜之不武，不要有这种想法，一定要给自己，不能说束手束脚，必须要让自己张开翅膀。这一番话昨天晚上几乎一模一样，我跟他说过了。英雄所见略同。听完你的演讲之后，让我想起就是我自己的一直以来的一个做人的风格，在人之上要把人当人，在人之下要把自己当人。来，我们把温文也请出来吧，好吗？我们接受观众的审阅。
马赛刚一开始哈就面临着同室操戈这样的一个局面。先请其余的三位导师各自来发表观点，要明确地告诉我你们更希望谁留在舞台上。其实今天温文还是有非常高的成长性，以我在舞台上也遇到过类似的状况的经历来讲，你真的做得很好，很了不起。但是毫无疑问，在舞台上如果论表现，真的党浩宇他非常好，所以我还是会选择党浩宇。好，谢谢华少导师。卢毅导师，你的选择呢？在这舞台上如果自己跟自己比的话就比成长，两人之间比的话就比刚才表现，所以仅就刚才那表现的话，党浩宇真的表现非常非常棒。乐嘉导师，从在舞台呈现的技术来讲，浩宇会更自然和娴熟一些。从内心的角度来讲，我投给河南人，好吧？我讲完了。谢谢。他到底投了谁啊？谢谢老师，这真听不懂。他是俩都有不足，然后一个可以了。有些事情不必深究，因为这个事情的关键点还是在 Ticket 这里。他要帮两个学员拉票吧？对呀、啊，按照我们的比赛规则，导师要帮学员拉票。遗憾的是，这一轮是自相残杀。我觉得解决这个问题的最好的方法，就是运用你今天上场第一句话：大师之所以成为大师，就是关键时候不说话。我两个都是我的人、两个都是我亲手去亮的灯，两个人我都跟他们通过无数那么多次的电话微信，每一句稿子去改，然后每一句怎么表演我们都去研究，所以对于真的我对这两个人我都投放了真感情了，所以谁赢谁输我都会有纠结，我都有开心都有不开心，所以我完全放手给各位观众让你们去选择吧。接下来两位选手还有再一次为自己争取更多支持率的机会，因为两位每人都有一次拉票宣言。先从温文开始。我上一次有讲到，我都会记得我爸爸跟我说，他说小屁孩不管你走到哪儿，你都要记住你是一个河南人，你都要记住你是一个中国人。我一直都记得，我也一直很希望把我在国外的生活和实践当中的很多的东西分享给我的同胞们，因为我觉得这很重要，因为这是一个新媒体时代，世界地球村的时代，世界越来越小，我们越来越多的走出去，又越来越多人走进来，我们需要一个沟通的桥梁，我们需要一个连接的地方，所以我恳请大家把我留下。谢谢。谢谢温文。接下来请党浩宇为自己拉票。我还是一如既往的不知道应该怎样拉票，因为这个舞台是我是演说家，瑕疵的东西交给我自己，美好的东西你们带走，这也是我站在这个舞台上特别享受的一点。但是对我来讲每一次很珍惜这个舞台，最关键的就是观众对我来讲，不管是娱乐节目也好，还是舞台的观众也好，还是大荧幕前的，你们就是上帝，我只把我的表演还有我的演说奉献给你们，这是我最大的使命，我很享受这个过程。谢谢。两位选手在这一阶段他们的使命都完成了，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全场的300位观众要完成你们使命的时候了，请拿出你们手中的投票器开始投票。他用闪耀的魅力将华夏的传统美德传递给世界舞台，他以从容的气场将男人的游刃有余演绎得淋漓尽致，试看观众如何抉择。恭喜党浩宇晋级全国六强，恭喜，谢谢你们爱老党，谢谢。这个舞台只是一个开始，为我们战队加油，老党加油，老党加油，继续努力，谢谢老党。接下来是我们要跟温文告别的一个时刻了。还是非常的感谢这个舞台，感谢四位导师，感谢全部的观众，这只是我人生转折点的开始，我不会停止我的脚步，我会继续的努力，很感谢，很感恩，
谢谢大家，谢谢。我没有什么送给你了，问问，这件 T 恤有纪念价值。谢谢。说话改变命运，我是演说家。谢谢。Don't cry。谢谢，谢谢。你也像一缕光，将华夏同胞的传统美德传递给世界。你的美丽令人瞩目。你那血浓于水的祖国情结更令人钦佩，愿你在人生的舞台上闪耀绽放。谢谢文文，期待在更大的舞台上看到你。不管从对手也好，还是演讲的内容来讲也好，还是观众的喜好程度来讲也好，我都觉得萝卜白菜各有所爱，再加上自己的紧张和稿子没有最完整的呈现出来，也是有原因的。很多的感触，很多的感情在一起，但是还是很开心。今晚的第二轮对战马上开始，根据导师之前的抽签顺序，第二轮的对战形式是蜜饯队的陶然对战无名队的小马。小马绝对是一个强的对手。嗯，我对于陶然，我觉得他真的一次比一次好，然后我最佩服他的是他在舞台上的勇气。嗯，他的敢说敢演敢表现自己，就是现在一个不折不扣的90后。乐嘉老师，对于这一轮你们的对手有什么样的评价？上一场他讲完，我当时是有全身在颤抖的，不知道今天会不会，看看吧。那首先要登场的是蜜饯队的陶然。我就是想告诉大家，一个爱笑的女孩运气永远不会太差，一个快乐的人她绝对不会穷。恭喜陶然。就是想通过这篇稿子让大家了解康定，不是只有康定情歌。张卫健老师他说他觉得这篇稿子很好，就是可以做到装鞋并重。这个你要相当相当严肃，每一句话都要打进观众心里。终于不是一个神经病了，我这次终于可以在舞台上有收有放的给大家展示一下另外一面的陶然。好嘞，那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最棒的演出，然后给了大家加油，拜拜，拜拜，加油。大家好，我叫达瓦央金，来自康定。欢迎欢迎，陶然。陶然，你是藏族吗？难道？对。啊，你是藏族啊？我是藏汉回，我妈妈是回族，我奶奶是藏族，我爷爷是汉族。哦。陶然，听说你今天都把全家的爱穿在身上了，是吧？啊，对，这个裙子是我嫂子的，这个衣服是我自己的，然后这个头饰是我妈妈的，然后这些腰带是我姐姐的。哎呀，你结婚的时候都未必有像今天穿的这么隆重。没有没有，我们结婚的那个更隆重，那衣服有100多斤重呢。但是这次我穿上这套衣服，是因为前两轮我已经在这个舞台上把我自己个人想讲的话都讲完了，所以呢，就是我的家里人，包括我的老乡都说，哎，你上了这么好的一个节目，你一定要在节目上讲一讲我们康定，讲一讲我们藏族。所以这次我就穿上了这套衣服，来这里跟大家讲一讲我们康定。我还给四位老师带了哈达，能送给大家吗？谢谢谢谢。扎西德勒，谢谢扎西德勒，扎西德勒，扎西德勒，谢谢谢谢，哇，谢谢哈。哎，哈达上面还会有这样的图案呢，一般都是那种白色的。扎西德勒。他开始之前，我会说，你说我们听，然后我想把今天这个发号施令的责任。这个交给各位观众朋友们，帮我给他鼓励好吗？来，准备好了没？陶然，你说，我们听。作为一个康定人啊，
经常都有朋友跟我说，哎，你们那个康定情歌给我唱一个呗。大家说唱吗？唱吗？唱吗？不过我一般都是拒绝的。首先我想问问大家，我作为一个来自康定的藏族美少女，你们觉得我今天藏吗？美吗？少女吗？哇，大家这么给我面子，我一定要唱一段。跑马的溜溜山哟上，一朵溜溜的云哟，段段溜溜照哟在，康定溜溜的晨哟。大家是不是觉得我唱的跟你们听到的版本有点不太一样啊？这个呢是康定情歌最原始的版本，流传在我们康定民间的溜溜调。那康定情歌呢，可以说为我们康定这个小地方打开了一条通往外界的道路，让康定第一次走进了大家的视线。我们康定人特别爱唱歌，因为很多时候啊，我们觉得语言太单薄了，我们必须要吼几嗓子才能尽兴。下雨唱雨，飘雪唱雪，刮风唱风，出太阳就唱太阳。我们康定人呢，喜欢用歌声来表达我们的情绪，甚至啊，唱到了结婚以后两个人吵架，我是不是你最疼爱的人，你为什么不说话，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康定是一个连吵架都可以变成唱歌的地方，所以唱出了一首享誉世界的康定情歌。然而很多人对康定唯一的印象也只有这一首情歌。今天我就想告诉大家，我们康定不仅仅只有情歌。康定地处青藏高原的边界，是茶马古道的重镇，也是藏民前往汉地的必经之路，所以可以说我们康定人是藏区去探索外面世界的先遣部队。小时候我经常听爷爷奶奶唱，二呀嘛二郎山高呀嘛高万丈，这个歌里边唱的二郎山，它以险峻陡峭、气候恶劣而闻名。那里夏天频发泥石流，冬天到处都是冰雪，曾经有无数的人在二郎山遇难。所以每次我们翻过二郎山的时候，为了庆祝自己还活着，我们都会大喊几声拉索拉索呀拉索。65年前，中国人民解放军陆军第18军奉命来开辟川藏公路，其中修的最艰难的一段就是二郎山。当时机械化的程度非常的落后，18军的战士只有一根麻绳作为保障措施，他们手拿铁锹在悬崖峭壁上凿石头，他们用自己的血肉之躯凿通了这条连接藏汉的天路，也实现了我们走出大山的心愿。但我们走出去以后发现，我们更需要开辟的是一条藏区通往外界的文化之路。因为还有很多人对我们存在着不同程度的误解，比如你们藏族是不是一年才洗一次澡啊，哎，你们上学是不是都是骑着熊猫去的呀，哎，还有啊，你们高考是不是都考骑马射箭，射中清华上清华，射中北大上北大呀。我经常被这些问题问得很无语，太过分。我想告诉大家，我们康定除了背靠康定情歌里溜溜的跑马山，我们还有折多雅拉两条河浪卷雪山之水穿城而过，所以我们康定从来都不缺水，我们要想洗澡一天洗3次都可以。骑熊猫别说它是国宝，它就算不是啊，我们也不会骑，因为我们那里有汽车啊，有公交车呀，它们都比熊猫跑得快嘛。还有考试是不是考骑马射箭，我只想说，当初为了考研究生，我把自己关在家里整整3个月没有出过门。虽然我从小在康定长大，我身上有很多藏族人的特点，但是我也被称作90后，我和大家一样都是看着葫芦娃、叮当猫、樱桃小丸子长大的，我也是从周杰伦听到了陈奕迅，从还珠格格看到了韦小宝。下次大家再让我唱一个的时候，我还可以给大家唱一个 rap 版的康定情歌。
康定情歌为我们文化走出去的路打上了基石，但是这条路啊，还需要更多的人来一起建设。今年年初，西藏大学上演了快闪藏语版的《黑凤梨》，让大家看到了我们藏族青年很流行的一面。有一个藏族的小伙，他从北京硕士毕业之后回到康定去，他在网上创立了一个品牌叫跑马溜溜。他说他希望可以把康定这片没有受过雾霾污染地方的特产送到全国各地。而我陶然，藏名达瓦央金，今天我站在这个舞台上，我觉得我也有义务要为这份道路的建设出一份力。当年为了修通全长2255公里的川藏线，一共有将近3000多名解放军战士牺牲，在二郎山路段更是每一公里的路底下都躺着7名解放军战士的英灵，他们的平均年龄才23岁，比我还小。如今我们要建这条藏区通往外界的文化之路，我们不需要像18军战士那样抛头颅洒热血。虽然改变思想观念可能会比改变物理环境更加的艰难，这条道路也可能会更加的漫长，但是只要大家都能够加入进来，藏族同胞们以身作则，不要去做那些让大家会产生误会的事情。外面的朋友们，请你们对我们多一点理解，多一点耐心，不要用那种固有的眼光来看我们，也不要因为各部分人的行为而否定我们的整体。这次演讲之前，我回了一趟康定，我遇到的所有父老乡亲让我给大家带一句话，欢迎大家到康定溜溜的城腰扎西德勒。小马有一个非常强的对手啊，乐嘉老师非常的好，美翻了你今天。就因为美吗？就是你知道，就做我们这个行业啊，身边有非常多的美少女，但是你今天真的让我觉得美翻了。今天，说实话，你讲的当中很多细节我不记得了，我只记得一件事，就是我应该多一点去了解康定。你刚才唱了什么，说的一些事我有些模糊了，但是你把一个观念植在了我心里，我们那么熟，看上去很熟的地方应该多点了解，所以我觉得今天非常的好。而且你刚刚演讲完了以后，我第一次感受到现场还有男性观众主动在加码欢呼鼓掌，那边有3个汉子站起来鼓掌，其中有个汉子还把袖子卷起来鼓掌。华少是这样，我也是这样，第一反应想去康定看看。太好了。好，讲到讲演，我觉得你讲的比你讲的内容要好。对。但是因为你的那种驾驭能力、表现能力真的是很强的，而且你那么的可爱、赏心悦目，主要是靠颜值吗？我的整个的感受就是，第一个，你真的很美。你上两次来我没说过这个话，因为华少肯定又要讲那个什么，我之前没有说过。我什么都没打算讲，来头我都。你这个小人，现在我什么都没打算讲，我连嘴都没有动。现在不要假扮无辜，听我讲。太过分。你今天的扮相，我觉得你老师真是在你身上用尽了心思和心血，很美。你的这个美扮相，今天成功的演绎了一版。今天是你的康定风光人情口述歌舞纪录片极其成功。那么今天其实我是特别希望他可以表现喜剧以外的一面，然后又不要丢失了陶然他本身很开朗、很开心、很可爱的一面。所以我觉得今天短短的5-6分钟里面，在一篇短短的演讲里面，你可以呈现2种性格，不是一件太容易做到的事。今天作为你的老师，我以你为荣，我觉得你今天非常成功，恭喜你。恭喜。那我们先请陶然到场下先稍后片刻，休息一下好吗？好。
很棒。来，我们有请最大的台风莫拉克席卷全台，房子全部被埋没了，他们没有了，我也没有了。我以为我是去救灾的，我没有想到那个被拯救的人是我。恭喜小马成功晋级。他帮我在演说的这块领域里面达到一个我从来没有想象过的一个领域。这个时候杰伦拿了一首歌给我，马哥啊，这是我特别为你写的，很适合你。这次不他特别认真，唯一情感爆发点是那个等了十年他答应给你喝咖啡。好了，基本上过了啊。还有我特别恭喜的告诉你，你的舞台呈现就是我的故事，两鞭千刃用在一起，我已经准备好了。小马用他自己的故事来证明真切真实和真情感，然后去打动大家，然后能施展一个最真实的小马，让更多人关注到你。真金不怕磨圆，太棒了！希望你今天衣服上的真金能帮助你达到更好的运气。好，谢谢。我希望在同学再看到你。OK， 谢谢，加油，谢谢，加油，加油，加油。小马哥，小马哥，小马哥好，小马哥。那我刚才在后台有听到陶然的演说，我自己都进入到他的状况里面，了解到藏族的文化，我觉得很开心，有一个这样强劲的对手。但是你们要对我有信心，因为我今天我也有备而来。好啊，如果准备好的话，我们就开始吧，小马。好，好吗，亲爱的朋友？那接下来，我也要借助各位的声音给小马一点鼓励。小马，你说我们听。我不知道在大家的生命当中会不会有一段时间很讨厌那个当时的自己。今天我就要来跟大家聊一聊那个曾经过往我最最最讨厌的自己，但是那个自己也让我付出了极大的代价。我从小就是一个一帆风顺的人，我非常的幸运。打个比方来讲，你看有这么多人挤破头绞尽脑汁想要进演艺圈当个艺人，但是我啊，高中没有毕业，也不是科班的，我居然因为一场无心插柳的歌唱比赛，我就被吴宗宪发现了，哦咚，我就跳出来变个艺人了。而且我一出道之后非常幸运，一首歌我们就火遍全台湾。什么歌？世界末日，周杰伦写的。这首歌呢，在当时红遍一时，我尝到走红的滋味。那个时候在团体当中，吴宗宪是人气里面最火的，再接下来不好意思啊，就是我了。人气最差的呢，是我一个团员叫小钟。我怎么样形容他人气差呢？每一次我们出场，那个尖叫声总是到他那边说啊，没了，好可怜了，连我都觉得他可怜啊。我就开始的私下我就常常找他。你们可以觉得我这个人很有爱，喜欢帮助弱者，但是其实更多的是他在我旁边更让我有优越感，而且呢，我可以随时随地拿他的缺点来损他，练练我的毒舌，而且我拿话损他当作一种乐趣。那个时候呢，我的老板宪哥常常跟我们几个团员讲说，我对你们每一个人的未来啊都有一些安排。小马，你唱歌有天分，以后呢，宪哥帮你发你的个人专辑。Hello， 你们有没有听到？宪哥要发我的个人专辑耶！从那刻开始，我自己觉得我在团体当中有点与众不同啊。久而久之，我还真的瞧不起我其他几位团员啊。后来每次演出，他们只要在台上有任何的忘词走音，我在后台我就会大发雷霆。哎，你们拜托好不好？我是要发个人专辑，你们不要拖累我嘛。有一次我在录音室跟我的团员小钟因为音乐上面起了一些争执，我记得那时候我开口骂他，具体骂什么我忘了，我只知道我最后用话来损他。我说哎、欸，我说真的，我说你胖你真的是猪啊，你说你是音乐人，你弄个什么烂音乐，我跟你讲猪都比你会写。小钟听完他掉头就走了，小钟从此之后再也没有理过我。
随着唱片业不太景气，唱片公司决定再帮我们发行最后一张专辑，但是每一个人有一首单曲的机会放在专辑里面。太好了，终于我有机会让别人听到我独唱啊。周杰伦拿一首歌给我。哎呦马哥，哎呦不要，马哥写一首歌给你。哎呦给你看，厉害哦。杰伦写歌给我，虽然当时周杰伦还没有出道当一个艺人，他只是我们一个小师弟，但是以他帮我们写世界末日当时的成绩，我应该二话不说照单我就收了。我没有，我当时自以为是的跟杰伦讲说，杰伦歌我自己可以写，这首歌你就自己留着唱好不好。哎，杰伦加油哦，加油。你们知道我拒绝了哪一首歌吗？我拒绝了那首歌叫黑色幽默。这首歌算是当年周杰伦的成名曲，我就是因为我自己的自以为是，我错失了一个大好的机会，而我们团体最后一张专辑也没有取得好成绩，唱片公司决定不再帮我们发行了，连我的个人专辑也随之没有了。我当时非常的生气，我赌气跑去找宪哥，我说宪哥我要跟你解约，我觉得我 OK 了，我不需要靠你们了，而且那两个拖累我啊，我离开之后我会更好。我真的离开宪哥了，可是跟我想象的一点都不一样。我褪去了歌手的光环，工作的邀约越来越少，我开始去接一些校园演唱会的主持人的工作。我整整有一年多的时间，我几乎消失在荧光幕前面，没有人会在乎，没有人会记得我，你懂那个感觉吗？我觉得我不知道我来这边干什么的，我慌了，怎么会没有人关心我嘞？是不是我做人失败啊？这个时候我想到我的团员小钟，我想到那次跟他的决裂，我觉得我有必要为了那句话打电话跟他道歉。结果当我要打电话跟他道歉的时候，没想到电话那一头冷冷地回应我一句，小马不用了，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你不要再打给我了。这句话真的把我给寒到了。我开始问我自己，我怎么会做人做了这么失败，我在跟人家道歉之后，我这样的一个团员他没有办法谅解，没有办法原谅我。我开始认真的检讨我自己，怎么没有人理我，我的朋友都离我而去。我突然间发现，原来我这一路以来我都一帆风顺，我都非常的顺利，我从来没有抱着感恩的心感恩我身旁所有的朋友，没有。我永远觉得我比别人好，别人比我差，我比别人聪明，别人比我笨。天哪，我把我自己搞成一个自视甚高不可一世狂妄自大的家伙。我真的成功的把我自己变成一个我最讨厌的人。不行，我要改，我决定从我工作开始改。其实离开宪哥之后，有一些节目找我，但是我不屑上，因为那个节目要恶整自己，要羞辱自己的。我是个歌手，曾经我干嘛上你们这个烂节目啊，我不屑啊。可是当下我觉得不行，我开始要改变我自己，我都通都接，我要挑战我自己。后来我可以扮女扮丑搞笑，在大卖场里面搞笑，我可以在综艺节目里面被别人用剩菜剩饭砸我的脸，我可以在外景节目制作人叫我说你跳牛粪坑，我就跳下去了。至于小钟，我始终没有放弃跟他道歉的机会，我透过上各式各样的节目，只要一有机会我就提到他的好，赞美他，我希望有一天他在家里面电视机前面可以感受到我的诚意。当时有任何海内外工作，我第一个时间想到他，我要 pass 给他，我推荐给他，我相信有一天他会收到我的诚意。从那一刻他挂我电话决裂开始，事隔了八年，我终于有一个机会跟他同台了，我们两个互动超级尴尬。可是下了台，我鼓起勇气走到他的面前，我说：“钟哥，我们喝杯咖啡吧。”他想了一下，回了我一句：“好啊。”我等了八年。我在今天要趁这个机会，我要再次的为了我曾经年少轻狂狂妄傲慢的自己所伤害的任何一个朋友
我在这个舞台上要跟你们说一声诚心的对不起。我也要趁这个机会，谢谢我一路走来一直宽容我、一直接待我、一直接纳我的朋友们，我要再次跟你们说一声谢谢。我曾经因为我的傲慢，我亲手把我自己推到了谷底，我花了8年才学会谦卑的意义。真正的谦卑不是要你卑微的软弱，它是一种胸怀，它让你能够不这么轻易的就向别人炫耀你自己的优点，它让你更清楚知道你真的要真心的尊重别人之后，你才能够获得别人的尊重。这是我学到的谦卑。今天我也希望大家一起学习谦卑，让我们都能够成为彼此跟家人当中更好的自己。谢谢。我说我觉得观点特别重要，到后来，但其实观点很重要，但故事也特别有力量。你的那种真诚和自我剖析，我能够感受到那个力量，我觉得是很棒的。有一点，就生活中我跟你交流一下，对于小钟你的那个表现的那个态度，就不断在很多公开场合表示歉意，以后如果再有这样情况不要这样做。因为每一次在公开场合重复当年错误，对那个人其实他又再重新被受到了一次小小的伤害，内心会有一些不舒服，有一些抗拒。其实私底下那样表达是特别好的。我非常认同老师你讲的，但是我很感谢我们现在呢比以前还要更好。我这篇稿子我是第一个传给他看的。 Good， 我说你一定要看，因为我要讲，你可以让我讲吗？他说他很替我为骄傲，他说小马去讲，因为你在剖析你自己。我今天来这舞台告诉我自己，我一定要真实的面貌呈现给大家，因为我没有别的。我很多朋友笑我很傻，他说：“哎，你来这舞台，你这样子扒光你自己，你就透明人啊。”可是有时候我在扒光我自己的时候，我希望我那一些污哥拉渣、那些脏东西会变成一个养分给大家。我不怕被你们看到，我很希望能够再多挖一点给你们看，如果我有能力的话。OK， 我们有请陶然，来，我们有请陶然。绝对是一轮强强的对决啊！他们两个人同样都是4位导师亮灯，被1位导师爆灯选中的选手，刚才的表现又都同样非常的优异，所以接下来难题出现了。鲁豫导师和华少导师，你们觉得刚才谁的表现更好？其实两个都非常非常好了。其实两位如果真的让我选，我很难选择。从代入感来讲，小马更好。从今天现场的感受来讲呢，陶然的有趣一些，也许跟之前的变化比较大，小马的变化没有那么大。所以陶然，我觉得你非常优秀，我投给陶然。谢谢华少老师。小马也是为舞台而生的，他今天跟陶然两个人还真的是天然的，就是差别很大，差异非常非常之大的。我觉得小马很棒。在这舞台上，我也希望你的声音能够被更多的人听到，所以如果我有一票的话，我投给小马。谢谢鲁豫老师。谢谢。接下来我们要看一看两位导师会用什么样的方式为各自的学员拉票。首先有请陶然的导师张卫健导师。虽然说今天陶然在舞台上来演讲，然后我是坐在下面来听他讲的好的时候我为他高兴，他讲的有一点点瑕疵的时候呢，我会在那边暗地里的捶胸顿足。投给他，你们就是投给我。有没有看过我的戏啊？看过方世玉了没有？看过张三丰了没有？
看过《鸡鸣小不懂》没有？看过《齐天大圣》没有？看过《韦小宝》没有？看过《程咬金》没有？爱我吗？爱屋及乌，今夜爱他，幸福他一秒。魏健导真的是拼了，乐嘉，你怎么办呢、啊？乐嘉，来来，我很好奇，乐嘉导师，魏健老师他之所以在江湖上面驰骋风云，深得大众的喜爱，最重要的原因是因为魏健老师有两个最重要的核心品质，第一个是谦卑。第二个是正直，而他的谦卑正是你今天讲的主题。而所谓魏健的正直，就是即便你们大家再喜欢我，你们也必须坚守内心深处的真理。所以魏健老师他对所有人讲，如果你们爱我，你们更要爱真理。今天我们比的是演说家，所以谁是演说家，观众的眼睛自然会明白。开始吧。这不像是拉票，这像是辩论。好，接下来是选手拉票的时间，先请陶然为自己拉票。首先非常感谢我的男神张卫健老师，书中仙拉下了这么大的脸帮我拉票，我真的好感动。在这个舞台上，我学会了一件事。我曾经的梦想是我可以当一个烟火一样的人，我哪怕燃烧自己，我也要揭穿真相，我要照亮大家。但是你只有匹夫之勇是不够的，你的话说出去没有人听到是没有任何意义的。所以在这个舞台上，我更学会了要怎么样用大家都能够接受的方式把我想说的真话告诉大家。所以今天大家有在场这么多人听到了我说关于我们家乡大家对我们的误解，尤其是华少老师和鲁豫老师还想去我们家乡看一看。我觉得如果有人能够今天有这样的心情的话，那么我在这个舞台上的目的也就达到了，我的梦想也就实现了。谢谢大家。陶然真的长大了。来，小马哥，小马哥的眼睛也已经红了。对，我先要谢谢我师父，谢谢。我说过来到这个舞台，我告诉我自己，我要用最真实的面貌跟大家见面，我就是一个这样的艺人。但是我现在是个演说家，我希望能够真的把我内在里面，我真的生命里面那些淬炼出来杂质变成养分的东西能够分享给大家。我也有我的观点，但是我会融合在我的故事当中。但是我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今天听完我的演说，那我用谦卑的心把我这一刻你们那一票交给你们，谢谢。谢谢两位选手。这注定又是一个很艰难的选择，请拿出你们手中的投票器，全场的所有观众做好准备，开始按键。他能歌善舞，用明媚的笑容宣传大美家乡。他能说会道，用岁月的积淀呼吁学会谦卑。热血斗士，唇枪舌战，情入肺腑，战果一触即发，让我们拭目以待。谢谢大家，我不会让你们失望，我会有更精彩的我人生的故事，我的演说会在这个舞台上面分享给大家，请你们敬请期待，谢谢。好，谢谢小马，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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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接下来的时间，我们要交给美丽的陶然。谢谢大家。虽然我
说我不在乎输赢，但是真的要离开这个舞台，我还是很舍不得。因为这个舞台真的改变了我的命运，以前我走到哪儿总是被人拒绝，但是这个舞台真的给了我很多的信心和鼓励，非常感谢大家。 Vicky， 我觉得未来你要是演戏碰到什么古灵精怪的角色，其实可以考虑陶然。其实在我心里面，刚刚你们两个人比拼，我是认为小马比你讲得好，这个是事实。回去看回放，看播出，他比你好在什么地方？找出自己的缺点，让自己下一次更进步。人家世上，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演说家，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自己的舞台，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属于我们自己的观众，所以好好的做好自己人生的演说家。我想最后说了鲁豫解说的那句话，就是我会帮你找机会演戏的，我会给你介绍拍戏的机会。好，好吧。所以你人生的起点才刚刚开始，快去拥抱你的导师。拜拜。舍不得。拜拜。也希望大家可以记住，我叫陶然，我是一个小演员，我是一个最美女谐星，我也是一个藏族美少女，我来自康定。好，送你一个小礼物哈。我们队里的每一位选手，我们的兄弟姐妹都会有一件外面买不到的 T 恤卫衣。说话改变命运。哇，有我的名字。OK。谢谢。好，加油。来，见过两位导师。你会是个好演员，我觉得。加油，加油。加油。美少女，美少女。好，在这里呢，我们最后也感谢留给陶然姐姐投票的观众朋友们，谢谢，谢谢大家，谢谢。你不惜扮丑，谢谢陶然，博得众人一笑。你曾自我嘲讽，呼吁勇敢追逐。今夜，你用笑容迎接了这场惊艳的飞翔。不凡瞬间由国民滋润经典大宝赞助播出，搜索大宝不凡，由你发现。提到家乡，每个人都会变得柔软，甚至有点孩子气。如果你的家乡不出名，你就很着急，希望能有更多的人知道自己的家乡。如果你的家乡很出名，你也希望大家能够不那么片面地去认识自己的家乡。比如陶然之于康定和那首让康定闻名世界的康定情歌。今天陶然关于乡土的记忆唤起了每个人关于家乡的那一份温存。所以我们不妨想一想，当我们不断的努力，或许我们都可以在钢筋混凝土的大都市里有一个家。但乡呢，那个我们出生长大和孕育了我们所有童年梦想的乡，是不可替代的。虽然改变思想观念可能会比改变物理环境更加的艰难，这条道路也可能会更加的漫长，但是只要大家都能够加入进来，藏族同胞们以身作则，不要去做那些让大家会产生误会的事情。外面的朋友们，请你们对我们多一点理解，多一点耐心，不要用那种固有的眼光来看我们，也不要因为各部分人的行为而否定我们的整体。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们身边的很多名词变成了形容词，但这并不是中文语义的发展和变化，而恰恰展示了这个时代的一种片面。新媒体的一个特点是，我们开始碎片化的去传播信息，我们开始尝试给身边的人和事儿贴上标签，我们以为找到了一种规律，但其实只是为了吸引眼球的一种方式。外国的媒体说我们中国人不卫生、没秩序、特精明，这都没什么，我们直视自己的问题，改正自己的问题，直到他们所有人都说我们中国人好。说话有温度，补水有深度。本节目是由轻奢护肤品牌嘉兰面膜独家冠名播出。嘉兰面膜，宠爱自己的美。本节目的主持人服装是由格力斯品牌独家提供的。在这里要特别感谢爱奇艺、优酷、土豆、腾讯视频、搜狐视频、乐视视频 APP、新浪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网易新闻客户端、扎克新闻客户端、新浪新闻客户端对于本节目的大力支持。更多节目的精彩资讯，您可以登录 BRTN 北京网络台。大家好。
好，我是汪文，我是演说家。大家好，我是小马李子勋，我是演说家。大家好，我是邓浩宇，我是演说家。我今天演讲的题目将是我是河南人。我今天演讲的题目将是傲慢与谦卑。我今天演讲的题目将是会撒娇的男人最好命。到颜值 APP 我是演说家的踢馆专区来挑战我的这篇演讲。获赠者呢，你将有机会来到演说家的现场，与我们进行一场终极辩论。你敢吗？我在这里等着你。